哪个游戏的玩家最有面儿可能会有争议，可如果我拿出拯救岳武穆、处决秦桧的剧情，你又该叫我什么？而且永劫无间的历史硬才是一盘接一盘的上，全新大风歌篇章直接把刘邦芒砀山斩蛇起义搬了进来，尤其是这个溶洞新地图，以芒砀山的喀斯特地貌原型，从地形到故事全面对标真实历史。贝尔，你也没跟我说，在游戏里摸金探墓的地方，现实里真的存在啊！看得出来，官方是真的煞费苦心，想让玩家们多体验中华传统文化了。除了游戏里的地图，官方更是跑去芒砀山给玩家拿合作，只要在游戏里完成任务，帮刘邦成功触发特殊撤离，自己的 ID 就有机会刻在芒砀山景区的无间侠客碑上。我了个青史留名啊！大汉400年基业也有我出的一份力，以及这个带自己 ID 的纪念票根，就是说在游戏里做帮刘邦斩蛇的任务完事了，作为现充还要来芒砀山给刘邦上供吗？那很有代入感了。斩蛇剑忘忧路，抽象程度堪比在丞相墓前摆东风舞西。这波从游戏内容到线下活动全部打通。游戏里我是助刘邦脱困的侠客，现实里自己的 ID 就真的留在这段历史发生地。这种跨越次元的仪式感，谁玩了不说是真的被重视啊？这波线上线下的双重奏，我必须给永杰走个面了。